接下来就是枯燥乏味的刷村民环节了。首先还是准备一只小江，给它关进去。其次还有图书管理员或者制图师也可以，他们两个可以互相转换。还有斧子的话，要求是金斧子或者是金战斧也可以。附魔是净化武，如果有条件的话上粗盾武也要上的，因为怕伤害太高把僵尸村民打死。如果没有粗盾武的话，就先喝虚弱药水吧。武器的话放在副手，伤害更低。一定要是重力挥砍才能变回来。砍的时候我发现它好像有 bug 之类的什么。它这个僵尸它竟然不会主动打这个村民，有时候为什么？大佬知道的。这样重击一砍就可以变回来，但它不像之前版本了，之前版本快速连点也可以变回来的。这个时候忘把鞋子脱掉了，因为金套它有精致武器的伤害加成，就把这个僵尸村民快打死了。就算有虚弱也不行，真的伤害还是太高了，还是需要粗盾这个附魔。一般的话就是砸伤害药水，这时候我去看看伤害药水怎么做的，我觉得太麻烦了，还是给他打死吧。这个时候手滑点错了，然后让他下来了，这个僵尸厕所，结果刷到一个超级锋利武，是的，没有听错，是一个超级锋利武的附魔。拿回家换一本去。虽然它不是毕业附魔，但也可以前中期过渡一下用。这个时候我的双节棍已经被卡丢了，它有个 bug， 就是摁一键整理的话，摁得太快的话会把武器卡没的。因为之前的金棍子已经没了，被卡 bug 卡没了，咱们重新做一个超级锋利武的电龙棍。做棍子的目的就是去地狱搞一点资源，现在少很多蘑菇，做不了发酵蜘蛛眼，所以咱们做不了虚弱药水。按照我玩极限的习惯，我一般都是酿过酒才去地狱的，这次还是太着急了，因为太缺少这个虚弱药水的材料了，只能来找地狱来找蘑菇了。别的地方也不想跑太远的途。这里也是找到蘑菇了，咱们可以搞一点蘑菇拿回来。感觉这地狱里的怪打人还是很疼的，有点扛不住。赶紧搞点蘑菇，赶紧跑。让僵尸打村民的话，一定别让他手里的武器带火焰附加。如果带火焰附加，烧死的话，他变不了僵尸村民。其次，必须在是困难模式里面，他才能变僵尸村民。别急，还是一个老问题，他这个僵尸很不主动打这个村民的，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。
没有出盾附魔的话，打僵尸村民还是太高了，伤害一定要把自己的攻击饰品全卸下来。这种白袍带红字的一定不要点，它真的会爆炸。在之前我以为它不会爆炸的，结果它真的炸了，把我的头盔和裤子炸没了。一天了，结果它还是会爆炸的。好的，又开到炸弹了，真的。我搞不懂为什么要出这种村民，真的，史瓦西脑子里面到底塞了什么？这正常吗？这德雷版不受欢迎，就是垃圾的地形，还有这种垃圾的村民，真的，这正常人会做出这种东西吗？我下次再也不玩德雷版了，再玩德雷版我就不钓香金鱼了。回家把装备来补一下，这次准备敲高级保护4。我的高级保护4的村民只卖15块钱，还是很便宜的。我敲到全熟练，然后去搞几个高级宝。再来做一些恐怖地牢的这种方块，它是防炸的，还是挺好使的。针对这种村民，必须得提前搞这种防炸的方块，让它炸。在这里出了一个终有一死8，这个也是 BF 模的，看见的话一定要保留这个村民。这边是高级力量5，之前刷出来的。想要养殖村民的话，要确保有3只村民作为基础，下面2只村民，上面1个村民。上面1个村民是最重要的，它可以检测村庄的人数，如果人数不够的话，就会一直升村民的。然后要村民离地面的话是8格高，搭一个屋子，然后3×3的放木门就可以，把平台搭成我这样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放门了。如果你在村庄旁边搞村民养殖的话，一定要确保村庄的门全部挑掉了，别让村民绑到村庄的门了，要不然他们不会生的。第二个就是一定要有足够的食物，他们才能生小村民的。接下来就可以生了，他们2个冒爱心就代表正在生小村民，还有宙斯盾的产生。接下来就可以在这边挂机等村民了，或者不想挂机就可以去跑图，因为挂机太无聊了。还有每5个小时左右就会有一个随机事件，如果有随机事件一定要用魔镜传送走，要不然你这个村民庇护所会遭殃的。